还在想，今天大概是所有香港的艺人都来了，我还在说梁朝伟呢，就在这边，就在这里，我们掌声欢迎梁朝伟。啊，我哋嘅影帝梁朝伟啊，嗱，阿 Tony 啊，你咧就啱啱咧康城咧翻嚟咧，即刻咧就即刻咧好投入咧呢个系关爱嘅工作啦，咁咁啊早排咧我听到咧就系刘伟强导演话咧想咧好希望拍一套赈灾嘅戏，咁样你会唔会支持咧？當然會啦，義不容辭啊。咁如果佢唔係話最近拍咧，佢過嗰排先拍咧？我相信今次呢個行動唔係話會維持一兩日或者一兩個禮拜、一兩個月，我相信係一個好長嘅時間。咁希望，我覺得都冇乜所謂。好啊，小燕姐，我們讓他宣布這個數字，好不好？好，你睇下，好消息啊！哇，喺到咗而家，我哋嘅善款數字已經有2,403,910。哇！破咗二，打咗几个电话就过2,500啦。系啊，好，你再呼吁一下，我们的电话是，我哋嘅电话系18332888。诶，仲有，哇，又有人啦，来，你宣布一下，有人支持 Sam 去唱《爱的暖流》，捐250,000。冇错啦，接落嚟咧就系 Sam 去许冠杰带住一众天王天后唱出呢首《浪子心声》改编嘅《爱心暖流》，Sam。Thank you。多謝多謝。呢首歌是我係改自我自己一首作品，叫做《浪子心聲》嘅。咁咧，希望一陣大家去同我一齊大聲合唱，好唔好啊？我哋希望大聲到咧感動個天咧，等我哋唔好再有咁多災難啊！啊，好唔好？應承我啊！啊，一齊唱啊！难分他与他，无力可招架，天灾劫地山乱爬，城内希望都塌下，谁手抱满沙，谁泪洒砖瓦，心冰冷什么化，留下孤单与牵挂，命里有事心伤透，互相扶持是爱心暖流，重整一个家，纵落咗乱崖，行事不必计代价。齐心合力帮四川的灾民重建家园，俾多啲爱心，希望我哋尽快可以建立一个重新建立一个幸福快乐嘅家。一齐唱，一齐有大声啊！命里有事心伤透，互相扶持是爱心暖流。哇，唱得真的非常好，我們再來多一次，好嗎？再來多一次啊，竟然可以唱來心上透， Very good， 互相扶持是愛心暖流，愛心獻給你，我們祝福你，心连在一起，明天希望伴着你，我们都连在一起，无限温暖送给你。
多謝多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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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多謝
待接收。多謝曬，多謝，謝謝兩位。好啦，再一次多謝曬今晚所有嘅善長人翁，多謝 Sam， 多謝曬咁多位。咁啊，電視機旁邊嘅你，再一次多謝大家伸出呢個慷慨之手。咁我哋都係第一次，中港台所有嘅司儀、所有嘅人、所有藝人，而家請所有嘅藝人一齊出嚟，我哋好多謝。今晚所有嚟到現場嘅嘉賓同埋電視機邊旁側邊嘅朋友，各位非常非常值得敬禮嘅現場觀眾，今日你哋做得非常好。但係一陣間我哋唱完呢只歌之後，我想大家唔好同一時候走，聽隨我哋現場保安人員嘅安排，一區一區走，咁我哋秩序更加整然，好唔好？同埋記住執翻啲垃圾。唔該曬，多謝咁多嘅咁多現場朋友嘅合作嚇。咁不過我哋咧馬拉松嘅匯演咧時間咧都係有限嘅。咁樣咧喺節目咧完結之前咧，咁啊再講講啦。其實咧一直都仲可以打電話嚟嘅，係咪？冇錯，我哋嘅電話係1833288嘅，或者係發短信508508。今天我們聽到了很多感人的故事，我相信在四川災區的同胞們。侥幸活下来的，我们要更坚强地活下去，而我们在两岸三地的所有的同胞们，我们要努力地帮助你们活下去。这个承诺不是今年，是一直一直继续下去，重建他们的家园。说得好。OK， 希望大家能够留步，为我们一起唱完承诺这个歌，一起将你们的电筒点起。多谢你太好了。OK， 我哋再一次为四川嘅朋友许下承诺，再唱出我哋今晚嘅大会歌《承诺》。谁都会有空去面对黑暗的角落。
人来他乡活，人来他这一辈子的承诺，身上会有恐惧，面对黑暗的角落，为了你我再苦也不多，我要你生活原来的生活，人人了解你每次的承诺，承诺，希望我们帮助你重建家园，恢复原来的生活，你们。